十多名皮肤科、整形外科医生、基因分子生物学家研制出的 Dr. Look 基因再生系列，令肌肤短短于两星期内出现再生的奇迹。Dr. Look 含六种生长因子。SCF 降细胞因子，促进细胞和肌肤再生。KGF 角质细胞生长因子，含有丰富蛋白质，提供皮肤弹性。EGF 表皮细胞生长因子，促进皮肤细胞分割，调整肤色。BFGF 炎基性纤维亚细胞增长因子，以延迟细胞衰老，有效治疗伤痕，改善皱纹，保持皮肤弹性。IGF 一类似胰岛素增长因子一，有效燃烧身体同面部脂肪，减少皮肤斑点。SOD 一活性氧气控制酵素，可对抗自由基，消除人体不必要的自由基代谢。Dr. Look 产品包括温和洁面营养泡沫，含有透明质酸和软骨素，可以在皮肤形成保护膜，强力去除油脂；而氨基酸带来的细致泡沫，可以令老化的角质软化，洗面后保持油润感。Dr. Look 防晒霜产品含有 SPF 45，有效阻挡紫外线 UVA 及 UVB， 即使在户外活动，亦可以减低对紫外线的伤害，阻挡色斑形成。Dr. Look 自然粉底液性质温和，能够遮盖皮肤上面的缺点和调节不均匀肤色，当中含有氯胜肽和红果素，能够帮助皮肤保持健康有生气，令肌肤时刻感觉透白。Dr. Look 紧致滋润面霜，当中含有的 GAG 成分能长时间维持皮肤湿润，提供营养，在皮肤上面形成保护膜，防止水分流失。Dr. Look 降细胞性肽复合物修护营养素，利用天然超纳米 NNCD 系统制成，降细胞性肽复合物不含任何化学成分，性质温和，平衡肌肤，补充肌肤所需要的营养。Dr. Look 降细胞性肽复合物面部滋养露，降细胞性肽复合物含有多种生长因子，有效保护肌肤，令胶原合成，同时可增加皮肤含氧度，以保护皮肤免受自由基伤害。产品再配合 SOT 超氧化剂化酶复合物，有助对抗衰老，留住青春。Dr. Look 降细胞性肽复合物面部柔润面霜，利用天然超纳米传送 NNCD 系统制成，有滋润提供养分的功效，同时亦能平衡皮肤油脂分泌，重整肌肤纹理，令肌肤变得如丝般柔滑柔软，用后能即时见到皮肤有显著改善。